第91集，无比文斗。洪七公和欧阳锋堪堪差到千余招，二人武功未尽，但年纪老了，都感气喘心跳，手脚不免迟缓。两位前辈打了半日，想必肚子饿了，大家来饱吃一顿再比如何？洪七公听到一个吃字，立即退后连叫妙极妙极。杨过早见吴丑用竹篮写来大批冷食放在一旁，于是奔去提了过来，打开栏盖，但见冻鸡冻肉白酒冷饭一应俱全。洪七公大喜，抢过一只冻鸡，忙不迭的大口咬落，吃的是咯咯直响。杨过拿了一块冻肉递给欧阳锋，柔声道：爸爸，这些日子你在哪儿？我？哼，我在找你。世上毕竟也有如此真心爱我的人。爸爸，你就是欧阳锋。这位洪老前辈是好人，你别跟他打架了。他是欧阳锋，欧阳锋是坏人。不错，欧阳锋是坏人，欧阳锋该死啊。欧阳锋望望洪七公，又望望杨过，双眼发直，竭力回忆思索，但脑海中始终乱成一团。杨过服侍欧阳锋吃了些食物，站起身来向洪七公说：洪老前辈，他是我的义父，你连他身患重病，神志糊涂，别跟他为难了吧。好小子，原来他是你义父。哪知欧阳锋突然跃起，大声叫道：欧阳锋，咱们拳脚比不出胜败，再比兵器。哎，不比了不比了，算你胜就是。他什么胜不胜的，我非杀了你不可。欧阳锋回手折了一根树枝，拉去枝叶，成为了一条棍棒，向洪七公兜头击落。他的蛇杖当年纵横天下，厉害无比，现下蛇杖虽然无蛇，但是这一仗即将下来，杖头未至，一股风已经将杨过逼得难以喘气。杨过急忙跃开躲避，看洪七公时，只见他抬起了地下一根树枝当作短棒，二人已经斗在了一起。洪七公的打狗棒法世间无双，但轻易不肯施展，除此之外尚有不少精妙棒法，此时便逐一使将出来。这场拼斗和适才比划拳脚又是另一番光景，但见杖去神龙腰脚，棒来灵蛇盘舞，或似长虹惊天，或若流星追月，只把杨过瞧的是惊心动魄，如醉如痴。二人杖去棒来，直斗到傍晚，兀自难分胜败。杨过见地势险恶，满山冰雪即是滑溜，二人年事已高，再斗下去必有失门，便大声呼喝劝二人罢斗。但是洪七公和欧阳锋斗得兴起，哪肯停手啊。杨过见洪七公吃东西的时候那馋相啊，心想若以美味引动，或可收效，于是就在山野间挖了好些的山药木薯，生火烤得喷香。洪七公闻到了香气，叫道：臭蛤蟆，不跟你打了，咱们吃东西要紧。奔到杨过的身旁，抓起两枚山药便吃起来。好好吃，洪七公虽然烫得满嘴生疼啊，还是含糊着连声称赞。欧阳锋跟着赶到，举木杖往他的头顶劈下，这洪七公却不避让，拾起一根山药就向他抛去。吃吧。欧阳锋一呆，顺手接过来便吃，浑忘了世才的恶斗啊。当晚三人就在岩洞中睡觉，杨过想帮义父回复记忆，向他提及种种往事。欧阳锋总是呆呆不答，有时候伸拳用力敲打自己的脑袋，显示在竭力思索，但茫无头绪，十分苦恼。
杨过生怕他反而更加疯了，当下劝他安慰，自己却翻来覆去的睡不着了，思索二人的拳法掌法，越想越兴奋，忍不住起身悄悄比拟，但觉奥妙无穷，练了半夜直到倦极才睡下。第二天一早，杨过尚未醒来，只听得洞外呼呼风响，夹着吆喝纵乐之声，急忙奔出，只见洪七公又和欧阳锋斗的是难解难分了。哎，这两位老人家返老还童，这种架又有什么好打？杨过无奈啊，只得坐在一旁观看，但见洪七公每一招每一式都是条理分明，欧阳锋的招数却难以捉摸，每每洪七公已占得上风，可是被他唆使怪招重又拉成平手。二人日斗晚睡，接连斗了四天，均已神困力倦，机遇虚脱，但始终不肯容让半招。明日说什么也不能让他们再打了。这晚杨过带欧阳锋睡着了，悄声向洪七公说：老前辈，请接洞外一步说话。洪七公跟着他外出，离洞十余丈之后，杨过突然跪倒，连连磕头，却一句话也不说。洪七公一怔之间，登时明白，知道他是要自己可怜欧阳锋身上有病，认输退让。好吧，就是这么着。洪七公仰天一笑，倒夜木棒往山下便走，只走出数丈，突闻衣襟带风，欧阳锋从洞中窜出，挥杖横扫，一声怒喝：老家伙，想逃吗？洪七公让了三招，欲待夺路而走，却被他仗风四面八方拦住了，脱身不得。高手比武差不得半分，洪七公存了个相让之心，登时落在下风，狼狈不堪，数次险些命丧于他的帐下。眼见他挺仗极尽，戳向自己的小腹，知道他这仗尚有厉害后招，避让不得，当即横棒格挡，忽觉他帐上传来一股凌厉之极的内力，不禁一惊：你要和我比拼内力？心念浮动，敌人内力逼将过来，除了以内力招架，更无他策，当下急运攻进抗御。以二人如此修为，若是偶一输神而中了对方一仗或是一掌，立时内力随生，防护相抗，纵然受伤也不至有甚大碍。此时比拼内力，却已经到了无可容让、不死不休的境地。二人以前数次比武都是忌惮对方了得，自己并无胜算，不敢轻易行此险招，生怕求荣反辱，再自送了性命。哪知欧阳锋浑浑噩噩数日比武不胜，突运内力相攻。十余年前，洪七公故恨吸毒入骨，但是此时年纪老了，火性已减，既见他疯疯癫癫，杨过呢又一再求情，实已无杀他之意，当下气运丹田，只守不攻，静待欧阳锋内力衰竭。哪知道对方内力犹如长江浪涛，源源不绝地涌来，过了一浪又是一浪，非但无丝毫消减之象，反而越来越是凶猛。洪七公自信内力深厚，数十年来勇猛精进，就算是胜不了吸毒，但若全力守御，无论如何不至落败。岂知拼了几次，欧阳锋的内力竟然越来越强。洪七公想起与他隔着川边五丑比例之际，他足上连运三次劲，竟是一次大死一次。此刻回想，似乎当时他第一次进攻的力道未消，第二次攻杀已至，二次尽力犹存，第三次跟着上来，
若是只持手势，由得他连连催逼，定然难以抵挡，只有乘隙回冲，令他非守不可。来世方不能累积加强，心念动处立即运进反击，二人以硬碰硬，全身都是一震。杨过见二人比拼内力，不禁大为担忧，他若是出手袭击洪七公的后心，自可相助义父得胜。然见洪七公白发满头，神威凛然中兼有慈祥亲厚，刚正侠烈中伴以随和洒脱，实是不自禁的为之倾倒。何况他以应己求肯而甘愿退让，又怎忍出手加害啊？二人又僵持了一会儿，欧阳锋头顶透出了一缕缕的白气，渐渐的越来越浓，就像是蒸笼一般。洪七公也是全力抵御，此时已无法顾到是否要伤对方性命，若得自保已属万幸。从清晨直拼到辰时，又从辰时拼到中午，洪七公渐感内力消耗，但是对方的劲力仍似狂涛怒潮般涌来，不禁暗暗叫苦啊，老毒物原来越疯越厉害，老叫化今日性命休矣。洪七公料得此番拼斗定然要输，苦在无法退避，只得竭力撑持，却不知欧阳锋也已气衰力竭，支撑为艰。又拼了两个时辰，已到申时，杨过见二人脸色大变，心想再拼得一时三刻，非同归于尽不可。若是上前拆解，自己功力和他们相差太远，多半分解不开，反而赔上自己的一条性命。杨过迟疑良久，眼见欧阳锋神色愁苦，洪七公呼呼喘气，总冒大险也得救他们性命。杨过心意已决，于是折了一根树枝走到二人之间，盘腿坐下，运功护住全身，一咬牙伸出树枝就往二人的杖棒之间挑去。